Hello， 大家好。今天我们在那个溜冰场在这里，我在滑滑板，和我哥在一起，他也在拍 vlog。然后呢，今天天气一开始是在下雨，然后现在是那个有太阳，很好。现在天气很好，真的天气很好。然后呢，我们刚刚就是已经滑很久了，差不多1-2个小时了。然后真的滑得很开心，可是刚才一直跌倒，然后一直跌到水上面，那里有一大堆水，都是雨水。然后呢，这里真的很漂亮。哦，对了，我们在戴口罩是因为现在防疫很严重，所以防疫要做好，所以呢就戴着口罩那个滑滑板，虽然有点困扰，因为会很喘，可是口罩一定要戴，都有戴。看他滑。我们现在玩一个 game of skate， 就是做一大堆那个 tricks， 然后呢，看看等下谁会赢，应该是他会赢的。可是我们要玩一下 game of skate。game of skate 呢很简单，那个就是你做一个 trick， 人家也要做一个 trick， 然后如果你做不了的话，或者人家做不了的话，他就得到一个 letter， 就是 S， 然后再继续。如果你用错的话，或是跌倒的话，就得到下一个 letter， 就得到 K， 然后就 A， 然后 T， 然后 E， 然后呢得到 skate 的人就是输了。所以呢，我们现在准备玩这个游戏。好，我们现在开始录了 ，OK？ 哎，这样好酷，因为2台手机好酷。然后他没有成功的话，像刚才我没有成功的话，就换他，就很像 horse 一样，懂吗？如果我没有投篮投进，就换下一个人。所以我刚没成功，换他了。如果2个人都成功的话，就表示没有；如果2个人都成功，就表示没有人输，就是不会得一个 SKATE。2个人都成功的话，就是2个人都，是不是？就是不会输的意思啊。就是不会输，反正你还有5次机会，还有5次机会。Go， 好。我打赌1000块，他不会成这一招。我打赌1000块，他绝对不会成这一招。Go， 我赢过，我赢没有，我赢失败了。好，再做一次。OK。所以这样它就有一个字，它现在就一个 S， 它有一个 SKATE， 它还差4个字就输了。然后我还有5个字。对。OK，so it's my turn。好，那我们就继续玩，等下看谁，等下告诉你们谁赢好不好？拜拜。我现在要回家了，然后刚才赢的人是 Kenneth， 然后呢，他赢了，下次我一定会赢得他 ，OK？ 然后呢，真的是输得太不满意了。